大家好，这里是佛之缘频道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妈祖来保佑，这三大生肖快来接福，2023年转一转好运到。哪三个生肖这么好运，可以得到妈祖的保佑呢？快看看有没有你。如果你的亲朋好友有上榜，请恭喜他。生肖兔、属兔的朋友在妈祖保佑下霉运散去，迎接他们的是运势的反转。2023年属兔同样也得到财神爷的垂青，属兔在今年会收获妈祖的庇佑，外财神爷为他们带来的比横财，不经意间也横财也会悄然，有时候也会让属兔受宠若惊。属兔赶紧接收这份天的财气，在这难能可贵的年份中充分发挥的努，未来的定富贵难挡。满堂肖虎、属虎的朋友在妈祖保佑下霉运散去，福气满满，同样与太岁形成三合的强格局，他们的事业运和财运也将会得到强有的发展。属虎的朋友在今年可以考虑投资做艺，他们强的运势也会为他们作为强的撑，为他们招揽贵钱来相助，他们投资不仅不会亏钱，反会得到极丰厚的回报，可谓是惊喜天天有，横财拿不完。属虎的朋友好好把握今年的好运，定可以一飞冲天，飞黄腾达。生肖猴、属猴的朋友2023年逐渐摆脱命运对的束缚，他们凭借住的聪明才干，在2023年中得到妈祖的庇佑，好运挡都挡不住，可谓是想什么来什么，做什么成什么，投什么赚什么。属猴的朋友可以在2023年尝试下偏财行业的投资，例如炒股票等等，这样把的横财等待住你们，赚钱赚得盆满钵满，最是横财发的年。属猴赶紧来接财吧，家中如果有以上三个肖，欢迎为他们点赞评论，送上祝福，送上吉祥，为他们的人生道路送来前所未有的能。每次点赞，每次评论，每次祝福，每次分享，都会给他们带来源源不断的好运，赶走霉运，迎来吉祥，健康之业迎来贵，赶走小人，南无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，保佑诸位全家平安顺利，吉神相随，所求如意，逢凶化吉，神智洞达，幸福如意，心想事成，如意吉祥，万事胜意，财源广进，笑口常开，生意兴隆，蒸蒸日上，福如东海，寿比南山，年年有余，事事顺心，万寿无疆。真心祝愿诸位增长福寿，如意吉祥，愿三宝加持和护佑，八生肖财运水涨船高，日子越过越滋润。生肖羊、属羊的人生性温和，心思细密，心态良好，真诚善良，无论在哪都能获得很好的人缘，所以比一般人早成功。过了今天横财遍地，数钱数到猛，翻身暴富，横财说来就来1000万，观音送子，喜事成双，福禄双全，各个方面运势和发展都开始变得顺利无比，还有意外之财常降临家门，顺利赚到自己人生的第一桶金，逆袭成为大财主。生肖龙、属龙的人，他们天生拥有机敏的头脑，并且善于理财，过了今天横财遍地，数钱数到猛，翻身暴富，横财来贵人道，大奖连中，享不富都难，好运不断，赚钱多多，还能守住金钱财富。如果做事情不拘小节，对待朋友更是掏心掏肺，将有机会在职场担当重任，还能凭借三把火开辟新领域。生肖猴、属猴的人今年很忙，而且属于猴的人今年也是非常的烦，遇到的破事非常多，过了今天横财遍地，数钱数到猛，翻身暴富，事业攀升，升职加薪，大富特富，属于猴的人会彻底转运，从此运气慢慢好起来，很快就能大发一笔，而且属于猴的人在事业上也会有很大的进步，从此不用再担心工作的问题。生肖蛇、属蛇的人精明能干，
脑筋十分灵活，遇到问题懂得灵活变通，智商颇高。恭喜生肖蛇财帛宫有吉华贵人和天华贵人相助，过了今天横财遍地，数钱数到猛，翻身暴富，财运大翻身，横财追助跑，再穷也能富。他们在今年事业发展顺利，得到领导贵人重用，赚得钵满盆满。若是做生意的人，在合作方面节节报喜，财神爷环绕身边，轻松盈利。如果凡事追求尽善尽美，苦尽甘来就不远了，福缘好运不间断，大富特富。生肖鼠，属鼠的人聪明无能，天资聪慧，才调出众，德才兼备，很有经商的脑筋，这辈子必做大老板。过了今天横财遍地，数钱数到猛，翻身暴富，财神来送财，贵人登门，升职加薪，好事连连，数钱到手软，有望完美成功逆袭。生肖猪，属猪的人为人坦率，心胸宽广，而且特别的幽默风趣，招人喜欢。过了今天横财遍地，数钱数到猛，翻身暴富，喜得大奖，喜得真爱，喜得贵子，富贵多金，好运不断。属猪人会有最大机会发财发运，因为财源多多，属于猪人只需要发他个几笔就能衣食无忧了，家庭生活会越来越好。生肖牛，属牛的人个性努力，能力也十分的突出，再加上强大的开拓能力，事业会越来越好。今年属牛人虽然有很大的压力，但是通过努力还是会取得不错的成绩。过了今天横财遍地，数钱数到猛，翻身暴富，横财如雨下，接住富贵二十年。属牛人有印星相助，能力会快速的提升，明年更是有财星入命宫，事业上开始时来转运，整体运势加旺，工作更加的顺利，未来定会财源丰厚，收入大增。生肖鸡，属鸡的人他们虽然比较固执，但在事业工作方面他们也勇于尝试新的机会，同时他们行事谨慎，为人比较老实厚道，值得深交。生肖鸡遇天德吉星庇护，天德属于慈祥和悦的贵人星，是天地德秀之气，逢凶化吉之神，恭喜他们过了今天横财遍地，数钱数到猛，翻身暴富，大财临门，横财大发，大奖连中。他们在事业上将会迎来发大财的机会，加之其不凡的智商，往往在日后的人生当中能占据先机，只要不放弃理想，就能事业突飞猛进，生意日益兴隆，财运随着事业的发展水涨船高，日子越过越滋润。南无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，保佑诸位全家平安顺利，吉神相随，所求如意，逢凶化吉，神智洞达，幸福如意，心想事成，如意吉祥，万事胜意，财源广进，笑口常开，生意兴隆，蒸蒸日上，福如东海，寿比南山，年年有余，事事顺心，万寿无疆。真心祝愿诸位增长福寿，如意吉祥，愿三宝加持和护佑，留下自己的心愿，在评论里点赞祝福别人的心愿，自利等人大愿就可以实现。